被谣言杀死的味精，吃了会头晕、脱发、高血压、高温加热，还会致癌。化学制剂就是不安全，是不是觉得有点耳熟？这就是味精曾背负过的部分骂名，从美味的代名词到人们几十年不敢吃的毒物，味精真就这么可怕吗？20世纪初，一位名叫池田菊苗的日本化学家在喝海带汤时，注意到汤中有一种特别的滋味，特别鲜美，可能是职业病作祟。他把海带带到了实验室反复进行实验，发现这个物质其实很简单，主要就是两个常见的分子，一个是盐中的氯化钠，另一个就是谷氨酸，二者共同作用后就产生了酸甜苦咸外的第五种味觉。先得出结论后，池田菊苗发表了研究成果，正好被日本商人铃木三郎助看到了，觉得这是一个绝佳商机，于是就邀请池田菊苗大干一场，开始从海带中提取谷氨酸，但成本高，效率低，不太理想。但后来他们发现小麦中竟然有大量谷氨酸，于是1909年，池田菊苗用便宜的小麦替代海带，开始批量生产谷氨酸钠，并取名味之素，凭着产品硬实力和洗脑广告投放，味之素迅速在日本市场大获成功，并开启征服全球之路。20世纪20年代，漂洋过海传入中国，俘获了国人的味蕾。然后在1923年，一位叫吴运初的上海化学家开创了最早的水解法生产味之素，改名味精，并创立佛手牌味精，打破日本在市场上一家独大的场面。还在20世纪三四十年代，和味之素一同进入欧美市场，一经输入就先俘获了美国食品加工商，他们发现不仅能提鲜，而且在长时间存储过程中减少食物风味的损失，于是味精又打入了罐头制品、冷冻蔬菜等行业。50年代，味精甚至还出现在美军的口粮里。可就在一路高歌猛进时，突逢巨大转折，中国菜在国外不明不白躺枪。20世纪60年代末，一封署名高级研究员何文国的读者来信发表在《新英格兰医学期刊》上，信中这位何姓华人声称自己和周围的朋友在吃了中餐馆的食物后会经常身体麻木，全身无力，甚至心悸。随后《纽约时报》、《芝加哥论坛报》、《多伦多新报》等纷纷跟风报道，顺便还创造了一个专有名词，中餐厅综合症。因为当时味精更多用于东亚菜品，导致人们存在一个固有印象，中国餐馆做菜会放很多味精。一时间，各类机构对于中餐厅综合症的研究见诸报端。迫于形势，一些婴儿食品制造商开始不再添加味精，中餐馆也纷纷挂上没有味精的标识。尽管后来有多项学术界的研究辟谣了所谓的中餐厅综合症。1970年之后，食品添加剂联合专家委员会等多家机构也都出面证实谷氨酸及其盐类在适量食用下的安全性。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还将味精纳入公认安全使用物质名单。后来有人详细的调查了事件源头和文国，发现压根就没有这个人。事情的起因其实是两个美国年轻人打赌能否在《新英格兰医学杂志》这样严肃的期刊上发表明显胡扯的文章，没想到正好迎合了美国人种族主义偏见，让中国菜和味精双双无辜躺枪。尽管这起乌龙事件最终得以水落石出，但味精在西方的形象还是没能轻易扭转，进入长达40多年的黑暗时期。那又是什么让我国也对味精谈之色变的呢？味精有毒，其精健康。相信在座很多人都曾被家长告知过味精不能多吃，但如果我们问为什么不能多吃，家长又说不出来具体的原因，好像就是一种固有的概念。但这种概念到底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呢？味精乌龙事件在西方发酵时，味精还没在国内普及，甚至算奢侈品。虽然早在1936年，吴运初就向社会无偿公开了味精的配方，但直到20世纪七八十年代，味精发酵工艺日渐成熟，粮食产量增长，才使味精生产成本下降，味精工厂大展拳脚。1994年，莲花味精年产10万吨，实力仅次于日本味之素，味精也终于走进千家万户，数十年间跻身厨房必备品行列。然而味精在中国也没能一帆风顺走下去，而且这次折得更是不明不白。先从它的名字开刀，味精精一听就不是好玩意儿，学名谷氨酸钠更是扑面而来的化学制品味，根本没人在意它是从小麦提取出的纯绿色食品。又听说高温下会产生焦谷氨酸钠，焦就是糊嘛，糊的都致癌，味精致癌。但糊菜的致癌物质其实是苯并芘，焦谷氨酸钠只能使味精鲜味丧失，白放了，仅此而已。但依旧无人在意这个真相，本该出面为味精平反的各种健康栏目媒体反而像生怕蹭不上热度一样疯狂加入谣言漩涡，推波助澜。数据显示，中国味精的消耗量已经从2013年的 114.6 万吨下降到2017年的 92.2 万吨，至今仍保持下降态势。尽管国内无数权威机构辟谣，但都未能挽救味精的命运。昔日辉煌无限的大厂莲花味精也早已破产。不过有趣的是，2011年至2016年，鸡精零售市场的销售额却在不断增长，鸡精成为了味精新的替代品。
人们认为带上鸡字就代表鸡精是从鸡身上提炼而来，天然无害，但他们大概没想到鸡精中最主要的配料还是味精。